孩子一咳嗽，许多家长第一反应就是吃川贝炖雪梨。这种做法是正确的吗？我来告诉你，并不是所有的咳嗽都适合吃川贝炖雪梨。有两种情况，吃了不但没效果，反而会越来越严重。川贝是一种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的中药，和雪梨炖在一起，它主要是用于燥热伤肺、肺阴虚损的情况。所以小孩子如果是热性咳嗽、流黄鼻涕、咳嗽声音比较重、咳黄痰、白天咳嗽为主，或者是秋季咳嗽为主，这种情况下是适合吃川贝炖雪梨的。但是如果小孩子是寒性咳嗽，咳白痰、流清鼻涕，晚上咳嗽居多，这种情况下是不适合吃川贝炖雪梨的。另外，我们还有一种咳嗽症型是寒热错杂的情况。小儿咳嗽如果黄白痰交际，晚上和白天都咳，流青黄鼻涕，这种情况下就比较复杂，也是不适合吃川贝炖雪梨的，需要看医生来确定治疗方案。所以各位爸爸妈妈要注意了，孩子咳嗽不了解辨证，一咳嗽就吃川贝炖雪梨，不仅仅没有效果，反而会使咳嗽的病情更加加重。在生活中，不管是食疗还是用药，只有对症了才能有效果。千万不要盲目跟风，分不清楚自家孩子咳嗽的情况，可以私信谭医生，我将免费为大家解答。